天气的动态，台风卢碧在中午已经从大陆广东沿海登陆了，预计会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。不过周末移动到台湾北部海面的时候，其实还是有机会重整之后再度增强。另外还有一个第10号台风银河，最快在明天凌晨就会接力生成，这为台湾的天气其实会带来很大的影响。我们带您掌握气象局的最新预报。 今年第9号轻度台风卢碧，在今天上午11点到12点之间，它的中心已经由广东的汕头登陆了哦。那目前下午2点的位置，大概是距离金门西南西方180公里的地方。由于它的暴风圈还是影响着我们局部的海面，所以气象局仍然针对台湾海峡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 不过，我们预估这台风登陆之后，未来它的强度有逐渐减弱，暴风圈也有逐渐缩小的趋势。如果按照这样的路径持续比较偏北的方向移动，气象局将会在今天的傍晚5点半左右会解除海上台风警报。而台风后续的动态呢，我们预估它在5号到6号进入广东到福建这边会缓慢的移动，而后续呢？ 预估呢，在7号到8号会逐渐走到台湾的北部海面。那到时候呢，台风的强度也不排除由于进入海面之后会再度的重整。不过重整的强度的变化，我们还在持续的观察。如果它在陆地受到地形的破坏的比较严重一点，重整的强度比较 没有那么强的话，当然对台湾附近的影响就会小一点。不过，如果它进入北部海面之后，重整的情况比较显著，后续又再陆续发展起来的话，可能对我们西半部的天气影响就会比较显著。这个部分不确定性还是比较大，气象局会持续的观察。 而在这2到3天之内呢，我们还是要提醒哦，毕竟台风之后可能虽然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，不过它的环流还是影响着我们周围的海域。因此呢，在台湾海峡一直到巴士海峡，还有台湾东南部海面，这几天的风浪都还是比较大。我们的中南部、恒春半岛，还有东南部沿海以及离岛的 马祖、金门跟澎湖仍然会有比较强的阵风出现，提醒大家海边活动还是要注意安全。至于在降雨的部分，从今天一直累积到目前的雨量呢，大家从雨量图可以看到，最显著的降雨是在嘉义以南的地区，尤其在高屏的山区，目前的累积雨量已经超过了200毫米。而我们从最新的 雷达的回波图也可以看到哦，今天上午到目前呢，随着西南风陆陆续续有回波移进来，造成南部地区，尤其是嘉义以南比较显著的降雨。而下午过后，西南风的水汽逐渐往北边走，也因此呢，包含了北部或宜花地区也有出现局部性的降雨。那目前比较短时间的降雨，还是以南部到中部这边短时间的降雨是比较显著的。 如果以降雨的趋势来看的话，气象局针对接下来呢，发布了可能有豪雨或大雨的区域。大雨特报的区域涵盖了嘉义以南地区以及台东的山区。那高雄跟屏东地区是有可能出现豪雨的等级的降雨，提醒大家还是要多留意。而且呢，之后我们也会根据实际降雨的状况来滚动更新豪雨特报，或者是发布相关的即时讯息。 而如果我们从定量降水预报图来看，接下来这段期间降雨变化的趋势，今天下午如同我们刚才说的，最主要还是以南部，尤其是嘉义以南地区，还有中部地区，断断续续会降雨，而且雨量也会比较明显。其他的地方也要留意，尤其是靠近山区的地方，也会比较大的雨势出现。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，整体来说， 北部、东半部的降雨会稍微趋缓，但是大家要留意的就是中部、南部地区还是受到西南风的影响，持续会有一阵一阵的雨势，也比较容易出现短时间的强降雨。也因此呢，在台风警报尚未解除之前呢，我们还是有一些重点再跟大家做一点整理哦。虽然台风登陆之后，它的强度在今天到明天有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的趋势，不过呢， 我们预计它可能在7号、8号之后慢慢移动到台湾北部海面，强度有稍微重整的机会，只是重整的强度我们必须再观察。另外呢，我们还是提醒哦，今天一直到7号这段期间之内呢，包含我们的离岛的澎湖、金门、马祖跟各个沿海的风浪还是比较大，沿海容易有长浪的现象，请大家海边活动还是要注意安全。
最后呢，在中南部地区呢，因为西南风已经持续影响了好一阵子哦。接下来这几天还是要留意西南风可能会造成局部大雨或豪雨的现象。